你好，我是。哎，那什么，你等一下啊，我家那马桶包我得赶紧堵上。莫姨，莫姨，你可以啊你，这愿望许的够灵的。我不会是在做梦吧？厕所修好了。不好意思，其实我是想……可以，都可以，请进。我知道我接下来说的话可能会有点难以理解，但是呢，你在听吗？我在想，你要不要吃钵钵鸡啊？这家的钵钵鸡一天只卖100块，多一份都不卖。谢谢，不用了。那你刚刚说什么来着？我说我可能是从2015年穿越过来的。穿越？穿越？真没想到，原来咱们住在同一个小区。如果以后你怕的话，就跟我说，我们可以一起走啊。哎，哥哥，你住这儿的话，我以前没看见过你呢。我是刚搬过来的。谢谢哥哥。我知道穿越这种事情可能会有点难以理解，但是我理解。你是从2015年通过电视机穿越到2020年的我家，对吧？对对对。五年，大我5岁。你以前不会是住在新小区吧？你怎么知道？难道真的是你啊？不好意思，这电视我可以修一下吗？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我们房东说这个电视机年份太老，不好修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明天找师傅来修吧，我认识一个很厉害的师傅。那也只能这样了，那我先出去等。哎，别，外边多冷啊。我室友刚好搬走了，空了一间房，你就在这歇一晚吧。别了，这样太打扰了。不打扰，你等一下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他今天要住我家，我怎么会单身？这个都好深，我怎么一件男士睡衣都没有？我怎么会有男士睡衣？我说我要是没有男士睡衣，他就不住我家了，怎么办？先给他选个抱枕吧，我小猫，他小狗，可可爱爱长相守。他要是觉得我幼稚怎么办？我把我又香又软的枕头送给他，他一定可以睡个好觉。又香又软。他不会觉得我有什么不好的暗示吧？你这什么房子送什么？怎么办？想房梦想房，住点什么房梦想房梦想房梦想房，我想不出来。来，浴巾、毛巾。谢谢啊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墨鱼。墨鱼？我叫鱿鱼。鱿鱼。那你快去洗澡吧，鱿鱼。啊，谢谢你，墨鱼。
不好意思，有没有多余的牙刷啊？哦，在那个浴室架子上的盒子里有，挑你喜欢的颜色。哎，妈，你怎么往我柜子里放这种东西啊？你长大了还非要合租，谁知道你会不会往家里带人呢？我是这么随便往家里带人的人吗？帅到一定程度可就由不得你了。我哪有那么好的运气？谁知道呢，老天也有眼瞎的时候。总之啊，有备无患。嗯，完了，他那牙刷是不是就都看见了吗？他会怎么看我？会不会觉得我平时老往家里带男人啊？救命啊，我得趁他出来之前把东西带走。万一他没关浴室门，看到我闯进去，岂不是会被当做女流氓？最保险的就是等他洗头的时候。就是现在。你放心，我这个人呢就是过目不忘。过目就忘。善良的女孩子同住一个屋檐下，她居然内心毫无波澜，就这么睡着了。真没想到有一天你会住在我的家里，感觉好不真实。明天梦醒，我们还会再见吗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梦游，梦游。
电视机车拐了啊？对啊，帮我看一下啊。耶，耍朋友了啊？小伙子生头的很嘛。哎呀，不是金叔，室友室友。哪个电视啊？啊，对，就是他。昨天晚上他出故障了，修的时候力气大了一点，他就冒了点小烟。那么老的电视机还要修，图啥子啊？这个电视机对我们非常重要，拜托您帮我们想想办法。好多零件都歪了，而且那个牌子早都停产了，硬是要修，那我只有叫我兄弟抬回去告一下喽。哎，慢点儿，古董机摔了赔钱花不着。金叔，这电视修好得多久啊？难说，起码小半个月了。到时候弄好了给你打电话。哦，行，哎，你慢点啊。啊，好。这么久啊？不如这段时间你就先住我家，反正你也没钱没地儿去。主要是我穿越的太突然了，我也没带什么换洗的衣服。买，我给你买，现在就买。好。衣服、裤子、鞋子、袜子、剃须刀，好像都没买。要不这样，我们分头行动，你再逛逛，我去给你买手机和电话卡。好。嗯。不好意思，我那个朋友他马上就来，我现在我也、哎、我说小伙子，你不买不要咱的好不好？哦，不好意思，真的是，不会是把我丢下了吧？那天我离把鱿鱼弄丢只有一步之遥，原因说来话长，就在我单独去给鱿鱼买电话卡的时候、哎、遇到了真的是你啊，巨大你怎么在这儿？嗯，我在这个商场当经理啊。简单寒暄后，他开始八卦，为何我会和鱿鱼一起出现在超市？是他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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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你们俩现在搞对象了？同居了吧？没有，别瞎说。你看看你脸上都有暗黄肌了。昨天晚上你们俩干嘛去了？真的有吗？然后他带我来到了自然堂，推荐了我这款专门针对熬夜暗黄肌，有三大黄金成分，具有超强抗氧化功能，让肌肤时刻保持好气色的小紫瓶精华。肌肤时刻好气色。哇，你的皮肤好好啊。真的吗？就像果冻一样，让人忍不住想要一口。嘿，太夸张了，这个效果真的这么好吗？有男朋友了吧？男生女生一起用还能增进感情哦。男朋友，你看我的熬夜暗黄肌都不见了，你真的太贴心了，不愧是我的满分女友。太过了，一看你就需要，拿着，哥送你的。谢谢大脑，不愧是中国好邻居。嗯，还需要什么？自己再看看。好啊，好啊。那个谁还在等我呢？我先走了。哎，重色轻友。哎，哥哥。嗯。你背着这个画板干嘛？我是学美术的，打算考美院。你会画画吗？不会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我教你啊。
我们之前呢，先勾勒出整体的线条，然后再精心的上上色彩，整体出来之后是不是更加的丰富了？你一定想问，在我们现实情况当中是没有这道彩虹的。美术呢，就是这么奇妙的一件事，只要在符合情境的情况下，加上你心中所想，那便是最美的一幅画。那些客户有多激动？他说，他就没见过能够如此完美结合他想法的设计。然后这个客户呢，就非常激动地拉着我的手。没想到你们公司还有这么厉害的原画师，之后我们公司的设计就都交给你。你是没看见，您现在的表情。其实，要不是你，我都没想到客户会这么满意。底都是你打的，我只是帮了个小忙而已。那你很早以前就开始画画了？我一直在学画画，后来等到高中的时候开始考美院。那你高中的时候有没有发生过什么特别的事？特别的事？比如说，见义勇为、路见不平、英雄救美什么的。哦，我记得初中部有个女孩被人欺负，我替她解过围。那然后呢？是不是说送她回家了？嗯。那你送她回去是不是喜欢她？就是家离得近而已，就顺路嘛。那你又不好奇她后来变成什么样？那有什么好奇的？你怎么这么好奇啊？这不就是因为，其实我就是……算了，过去这么久了，我也不想打扰她。哎，在高中的时候，你有没有什么特别的事儿？没有，平平淡淡。为了感谢你昨天帮了我，今天我请客，想吃什么随便拿。随便拿。就拿了。是膨胀了魔意，都晚来高档超市。你等我。好新鲜的样子。拿不动，我帮你。哎，不用，我自己来就行了。榴莲太重，扎手。吃呢，吃几斤？哎，吃不消，吃不消。干杯。嗯，我好久没吃过一整碗的榴莲，太爽。你不吃啊？你吃，给。真大男人吃吃，真是。我过的榴莲准是香。喂，最近的信用卡不能分期了。可是我最近刚交了房租，手头实在是……你说超市能给退吗？也算是因祸得福吧，我去自然堂兼职呢，刚好可以帮你分担一下。榴莲，谢谢。客气。嗯，那你为什么要帮我啊？之前呢，我也为了钱去画了一些自己特别不喜欢的作品，那种感觉特别的糟糕。我不希望你因为钱而去退掉自己最喜欢吃的榴莲。那你答应我，以后一定不可以不打招呼就离开。如果我突然之间走了，你会很不高兴？会，我会不高兴，会非常不高兴。
你以后出去一定要跟我打招呼，而且手机要随时充满电，不可以关机，不可以不接我电话，知道了吗？那你害我找了这么久，你得赔偿我呀。怎么赔偿？你闭上眼睛。嗯。闭上眼睛啊。事我给忘了，结束了吗？我们还能来吗？还来个屁呀！活动都结束了，你真是宇宙第一不靠谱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改天请你吃饭啊。干嘛跟我同频啊？没有啊。干嘛的？没干嘛。我去拿。好。嗨。您下单的大帅哥。没公司吗 ，King 哥？好的 ，King 哥，撸猫小心 ，King 哥，拜拜 ，King 哥。我发小来了，快快快！哎呀，怎么又出来了？快进去躲起来！我去哪儿啊？躲起来啊！往哪儿躲？这，哎。干嘛关我门啊？这不早上没收拾好呢，你来干嘛？我来看猫啊。猫呢？猫送你洗澡了。这么不巧。不太巧。不是你这大早晨就上我这来干嘛？不用拍广告，不用赶通告。我这不是为来看看你吗？哎，你家还挺干净啊，没毛啊。我一朋友养猫，家里全是毛。我平时经常吸毛。不对。不对呀，你家怎么连个猫砂盆都没有啊？猫砂盆？我不用猫砂盆，我都是出去遛它的，大小便都在外边解决。猫能遛吗？能啊。这在家憋出病了就不好了，是不是？哎，你今天怎么这么紧张啊？你是不是家里藏奶？没有。干嘛？看看你藏没藏人啊？没人藏，什么人藏人？没人。没藏也拦我干什么？话说咱俩好久没有在一张床上躺过了哈。你瞎说什么呢？
你今天没跟我说选在我家，还擅闯我的房间，你把我当什么？女朋说完整。女性朋友有什么区别？无聊。哎，走。不是，哎，我来是问你明天去不去游乐场？不去，我要参加世界大赛，没时间去游乐场。比赛好啊，得有人照顾你啊，住我家去。我为什么要住你家呀？又不是没住过。那都是以前的事儿了。快走吧，赶紧走，赶紧这人。哎，再见。哎，去不去？我自个儿去。刚才那个是我发小啊，那你们之前住一起？之前因为我们没钱，所以我们一起租房子住啊。那你是他的女朋友？女性朋友。哦，那有什么好呀？奇奇怪怪。穿成这样，应该是去见你那个好好好乘以一百的朋友吧？什么好好好乘以一百的朋友啊？相亲，我妈非要我穿成这样，还约在了我们公司楼下的餐厅。你说万一被同事看到，他们又要笑我。那就别去了。我不去，我妈肯定叨叨我。那就去了。我要是去了也很尴尬呀，两个完全不认识的人能聊什么呢？那就别去呗。我不去，我妈一准就杀到这儿来了。那就去呗。你也太敷衍了吧，你能不能认真一点拦我？万一我要是遇到一个大帅哥，你就不担心吗？该担心的应该是你那个好好好乘以一百的朋友吧。嗯，今天说话怎么阴阳怪气的？哎妈，我到了。这哪有二十号桌呀？哦，我看到了。你好，请问你？哎，怎么是你啊？万一我要遇到一个大帅哥，你就不担心吗？如果相亲成功，成了男女朋友，那住到家里来我该怎么办？啊，大哥，你怎么也来相亲啊？哎，别提了，我妈的同学的同事介绍的，这不整差评了吗？我还没下班就请假过来了。你不是有男朋友吗？你怎么也来相亲了？我妈逼的。哎呀，一样。就我上次送你那个小紫瓶精华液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好不好用？我快用完了。我跟你说，这个简直就是我的救星。我最近项目特别多，我每天都要跟那小熬夜画稿，距离就这么近，那肌肤要是有什么问题，不就全穿帮了？但是呢，我每天都用这个小紫瓶精华，皮肤状态维持得特别好，离再近我都不怕。看我啊，皮肤状态好了之后呢，底妆也非常服帖。是吗？我看看。哎，真的。哎，用完了你哥说再送你一瓶。行。你好，您点的单上次。我去上个厕所。哎，你急什么？我比你急，我先去。哎，没事，我先去。我这哎，你别慌了，我先去嘛。我先去。哎呀，你说。坐着吧，到底坐着。慢。不好意思，经理，我实在没想到我在这儿能遇见你，这实在是太不见得了。没事，你也不是故意的。对对对，我只是觉得这世界上太小了，怎么着能遇到你。是啊。那你们俩先聊。先走，再坐会儿，经理。啊，不好意思，经理啊。哎呀，
我相亲你来干嘛？我路过，去超市。但是这里和超市是两个方向啊。我走错了不行吗？你不会是吃醋吧？我吃什么醋呀？我打酱油，打酱油。我给你一块打酱油。等一下，我也要去超市，到哪儿去呀？你们两个。妈，说吧，住个这么帅的男朋友得花多少钱？你不用花钱。谁说是租的呀？我们这个就是正常的男朋友。骗谁呢？从我进家到现在就没看见你们有什么互动，根本就不熟吧？妈，你瞎说。我们这就是当着您的面不太好意思吗？那是谁？我们平时就是这么便宜的，甜是吧？我放在你洗手台上的那些东西，你用完了没？啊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哎，妈，我房间乱死了，你帮我整一下，咱们一块儿，快！我帮你们啊！哎，不！啊！行了，别送了，你们回去吧。到家了记得给我打电话。嗯。还有啊，你不要总是熬夜追剧了好吗？你看你脸色差的。阿姨，这个呢？饿了，饿了，带你吃串去。走啊！刚刚谢谢你帮我演我男朋友。嗯，帮到你就好。那你这么帮我，你女朋友会不会不高兴啊？啊？我没有女朋友。不会吧？你没谈过恋爱？我平常特别宅，所有的时间都在画画。那你想不想谈恋爱？没想过，更多的时间都是在思考漫画吧。嗯，哦，那你都画什么呢？嗯，我画的那些东西你不会喜欢的。我想听。我不想说。我想听。真不想说。我真的想听，你跟我说嘛，我保证不告诉别人。好吧，那我演给你看。嗯。男主身披着破布，跪在女主妈妈的面前，对她说道：“能不能把您最爱的女儿许配给我？”这个时候，女主，你去演女主，你就说：“妈妈，妈妈，我愿意，我愿意。”妈妈，妈妈，我愿意，我愿意。好。哦。哼，这是什么破东西？你知道把我的宝贵女儿许配给谁了吗？串串王国的嫡长子呢？这个时候，电话来了。爸爸，你说，你收购了所有的串串店，那这么说，我就是总裁中的总裁了。这个时候，嫡长子想要我的性命啊！然后我使用了龟派气功，把他击倒在地。他惊讶地发现，原来你就是……没错，我就是传说中的沙雕王子。
杀掉不杀掉？无聊不无聊？无聊。是不是特别没意思？没意思。所以啊，我就一直在跟公司的人抗争啊。你为什么让我画这些东西吗？那你为什么要画这些东西吗？我把我这么多年所有的积累全部都用在了第一部漫画当中，然后我就没有了方向，我完全就不知道自己应该画些什么。我顶着最具潜力漫画家的身份却出不来作品，越是出不了作品我就越着急，越着急呢我就是希望灵感能快点来，越希望就越失望了。原来你也有烦恼啊。谁能没有烦恼呢？来，祝你早日找到灵感，祝你工作顺利。